各位朋友、各位菩萨、各位同学，大家早安，阿弥陀佛。好，我们继续来看这个卷顿最后要做一个总结了。上一次因为我们开那个双瞳，我后来看了一下那个脸书直播我们看双瞳那个电影，那时候是提到说文章赏析嘛然后清朝的儒者、经学家会驳斥或者纠正汉朝的说法。好像我们读这个《礼记》一样，觉得郑玄注的那个“齐如流”，应该也是“姬如书”才对嘛，那你们就看上一次那个脸书的直播，那因为我们一开那个双瞳的时候，讲到这个学问加互相的纠正，就好像那个双瞳那电影里头。我们这个已经看完了嘛？那个我的云端硬碟，除了那个汉语大字典，那个为什么会出现？就不知道了，为什么会出现“卷顿”那个词？那就是我后来看那个双瞳那个电影那原来也是悬案然后戴立人演的那个刑事组长还劝那个。梁家辉演的那个黄花图都不要再搬下去，那个刑警假如大家都不搬下去，觉得都没有关联的话，永远都破不了案。那你读文学也是一样，好像这个前面上一次我们纠正的，因为时间就当掉了嘛，我们开那个，所以不敢随便再开其他的软体如果跑出那个 Windows 系统叫你确认那个讯息，可能就是那时候当掉。或者开影片需要的记忆体大，或怎样，他就受不了就当，有可能。那你们就看那个脸书直播39集吧，上一次所以有直播也不错啦至少我们这个一起读懂时间就当掉这个 Apostrophe 的这个荧幕录影软体要当的话，还剩的有别的可以参考，我也不需要再重讲一遍那上一次我们是讲这里嘛？对不对？郑玄是读成"姬如流"嘛，那我们读成"姿如流姿"那下面是衣服的"衣”那其实我们是读成什么？我们是读的"姬如流"，"姬如书"那读成"流"，我们是读成"书"。"书"是讲过有退却有撤退，总之就不。就不是很顺利的往前进就对了这种通常会有解释不太通的，或比较难解释的，通常几乎都是上一次提过90%以上都是假借。你从那个，这就是九阳神功第三招重要的地方，80%都跑不掉这个第三招字形结构间隙。绝大部分都是换部首，或者也有可能是换声符，大概是这样。我们继续看吧。上一次我们看到这一个，看历来卷顿，他用的也是"既然扶手匍匐的走，那一定也是很难行走艰难的样子哦。"不容易走，那我们算是放弃了那汉语大字典我本来不太想放弃，我不管了，因为它会出现在汉语大字典里头，应该80%也是就是这一个嘛，对不对？80%是。引那个书证而已因为解释的方那个成分不大，真的好很好奇为什么会出现卷顿，看了2遍都没看到，眼睛那么大颗。
那我们上一次是明文玉这里哦。哦，这个跟遗留在一起的，一定都跟这个有关。那那个《礼记》，我们那时候看的时候是它是这个遗留嘛。对，遗留，这是端形的总法，不是卷断形啊。那卷断形是这样，然后其实换成，你看雨部雨水同源嘛，都是水嘛，哦、嗯，所以雨部换水部而已啊。那这样读中文才正确，不像以前我们的啊，流这个流雨部的是这个流，那三点水是溜溜滑梯。对不对？把两个字完全都没注意，它中间有关联的部分，那就太呆了。这都错误的学法，我以前也都这样了。所以昨天不是说大那个批那个五四运动，昨天五四运动嘛，对不对？5月4号都没有真懂嘛。我以前也很怕考这个阅读测验啊，你能想象吗？我现在最想考的就是阅读的，为什么？别人不会，我会嘛，这个是更容易出头，对不对？因为对读测验你没得准备嘛，你其他有准备，假如我背的没有没人熟，可能他只是因为记性好就赢我。可是呢，真正的国文程度是考你阅读测验，我看得懂你看不懂啊，新的一篇文章，除非你刚好看过那个文章。那像我以前读国文很可恶，就是那样，老师也是教我们啊，你要怎么准备阅读测验，多读几篇古文啊，多读，然后最好读到的人家刚好考。甚至还在那猜题，他可能选哪一篇？拜托那么多古文，他就挑那几篇。这个出题老师也太失职。我的经验以前也很少考重复出现的阅读测验嘛，可见那些国文老师出题的还是蛮尽责。可是不知道他教书尽不尽责，对不对？要教人家怎么读不懂嘛，不是只背一些注释翻译？那没有注释翻译，像我今天去考阅读测验，没有注释翻译怎么办？你要教学生怎么在没有注释翻译的时候也能够读不懂。即使不能百分之百读懂，也不会像我们以前那种程度，对不对？几乎有看没有懂那样，太夸张了。好，我们继续看下去啊，这个就不是没什么了，我就可以关了。下一个，对不对？就是这个遗留嘛。然后上一次结束前，你看我们脸书直播。哦，这也是要贺之如刺狗，然后鸭之如鹄豚嘛，哦，一看就大概是这样。贺之，你看这都相对位置，所以你会去断句。我们九阳神功第一招是不是教你断句要断对？那怎么断？这也是一个技巧嘛。那通常都是整齐的句子的时候，你就更好断了，对不对？它五个字，五个字一句，相对位置对称的刚刚好。这样啊。对不对？第六招，给宝贝当乐色，随便。卷断行不及，急需着愈发而手足无力。卷断行不及，就急如疏或者字如流。哦，那、这个上一次也看过，有了取况卷断。哦，哎，这个要看一下。这里有解释了。然后卷顿习句文意字位旋转之形，总之什么叫旋转？旋转走啊，我觉得不是对啦。他们就是读正旋的卷是转的意思，对不对？我们前面好几次了，其实转你要想到转移嘛，移动脚步嘛，都读成科学语言转就是转动，对不对？好像我们，你看地震歌是不是也要学？所以你一个原理懂了，只会读《礼记》吗？只会读《地震歌》吗？是不是都会了？这个我期中考还考他们呢、啊。你看"窘逼转愁"嘛，难道这也是打转吗？你这个字就会灵活读了，我们不会那么呆。转一定是哦，你看，一定是旋转，没有别的转了、啊。这就是死在一点上嘛，是不是？七星大法来提醒，不要死在转，只有旋转，还有转移注意力啊。所以转也可以是移嘛。正弦说转，你为什么只想到旋转呢？以为在那打转。哦，哎，
所以不要说什么像我这一次上课，有些同学上一次跟上一集啊，在脸桌书实进修里头有录到，对不对？有的同学多用功啊，多认真，你可以点那个我们那个试题的那个范本嘛，学生试题范本。到我脸书找都有，或者我的那个粉丝专页，粉丝专页可能还可以全文卷锁。记得好像是贴文之后，是吧？要点贴文之后，这里才有一个卷锁。对对啊，然后范本啊，我看。你都可以到我古文工欣赏的脸书专页粉丝专页吗？怎么会只有这个呢？那试卷呢？我们看一下试卷。我可能没有分享吧。学生，他该不会排序从旧到新？有啊，这个也有啊。这之前就传过了嘛，2017年6月13日，2017年10月，真的，它是倒序的嘛？我从新到旧，昨天没有分享吗？不可能吧，那么重要学生范本。不过他可能是在那个，我是五四人嘛，五四运动，七星大法，随便看一首作品，这个是雪庐老人李炳南老居士的作品，对不对？他的词，然后就讲啦，水和草和青和紫，原来看起来没关系，你找得出他关系，他就可以运用在文学上了嘛。文学不都这样？怎么可能说，只看？表面上的意思就这个啊，试卷范本啊，竟然找不到，对不对？我刚刚查的是试卷范本嘛，那你点下去，我在学生试卷范本，这里点贴文哦，才有放大镜，我首页是看不到的。搜寻是这样吗？只有这样。那我这里干脆就在这一条编辑一下哈，对不对？学生试卷范本。我们马上来试验看看，找得到找不到。那所以应该不会做那么快，果然。可见他背后有索引在之，他没有做索引你就找不到嘛。其实确定有这个资料，学生认真的用功，他可以写那么多答案，那么多内容。是，我跟他们在讲，你有时候写这个，我讲到这是因为他有些很认真的写，可是他就是把我这个讲义，你现在看到我的 Word 的这个里头答案照抄，所以我就劝他们不要怎么样。不要食古不化。那时候我要用这个成语的时候，就觉得不知道妥不妥当，对不对？你读我的讲义，读我的资料或别人资料，然后没有消化成自己的照背，
写成答案来交差，这不是真正你的答案吗？你当然加不了多少分。你消化了可以用自己的话甚至自己发现理解的讲出来，你说会我会加几分？我那个试卷范本里头画圈圈就加分了嘛，我没有画圈圈就死得分数。那后来我就想啊，你看我脑袋也是死在一点上，古就是古代啊，古字形结构翻不熟不就是故吗？所以就死故不化嘛。那我问你，我的资料是不是对你来说是旧的？故就是旧嘛，我们之前讲过大故，对不对？大旧台语是念大故呢，所以故跟旧本来就同音字嘛，通假同音嘛，所以故为什么就是旧、哦、所以就是吃旧的资料都不消化啊、哦，只是照搬，那还是其实还是人家懂。其实我们讲的那么细了，你还没有真懂，因为你学习心态有问题。你想说哦，背一背交差了，我就有分数了，老师给我分数，我这一科过关了。那你如果心术人家报那么不正，我们讲最简单，就像你谈恋爱，就你交往了一个，他只是想得到你的身体，上床完了他就不管你了，你受得了吗？他不是真心想去爱你，就像好像你今天来学这个学问一样，不是真心想懂吗？哎，反正我只要拿到分数了，就好像我们交往上了床了，杠到了，插进去了，就算了，对不对？达到目的了嘛？那我们读学问不是也一样吗？是不是分数拿到了，文凭拿到了，管他有没有真懂，不管他。自己扪心自问，我在课堂上，我常常跟学生讲，大家真的要凭良心走，来凭良心走。你以后、哦、被审判的时候，不管上帝还是谁审判，万一有审判，你唯一可以良心过得去或者敢理直气壮，就是我无知嘛，对我年轻不懂事嘛。可是有几个人承认自己是年轻不懂事？哪一个人不觉得自己已经长大成人了？无力啊，那就要为自己一言一行所行任何的行为负责。你不凭着良心做事，哪一天心虚了被人家审问了，你该不该受刑罚？自己说。所以我昨天发那个牢骚里头就讲，难怪地狱，我早就领悟到这一点。地狱，你看不管古今中外都讲有地狱，有没有听过地狱？你看人间暴政都必亡哦，都会闹革命。地狱难道那个暴政会比人间还要那个酷刑还要舒服吗？还要少吗？那为什么没听到人家受不了了起来推翻呢？为什么？因为那是虚构的，所以反正也不存在，也不会推翻。对，随你啊，那没有别的可能啊。刚刚才说不要死在一点上，万一真的有地狱，为什么没有那么多宗教都没有讲地狱闹革命的？为什么？因为那是地狱之人罪有应得嘛，他自己都心虚，自己都站不住脚。他闹什么革命啊？你闹革命是政府站不住脚，上面的对不对？统治者站不住脚，我站得住脚，我才能把他扳倒。我自己站不住脚，我扳什么倒？是不是？你说历史上那么多暴政必然闹革命，问题是不闹革命的时候为什么不推翻？因为那时候上位者、执政者、有权的，他还是站得住脚啊。他站不住脚才会被推翻，他站得住脚，你怎么推翻他？那除非你逼他也站得住脚。所以要死骨要化嘛，这个你看我也是这样，因为你们可能没有碰到我的实境秀，对不对？我上课我就还是我私底下我就发现我自己也会卡住啊，不要说你们像那个转就读成，你看这很明显的读成，把你看我们读那么多，你一定知道它这个旋转怎么来的嘛。像我们前面实境也秀给你看，我们在读正弦那个转的时候也会读成什么转打转嘛，第一个印象好像我们讲那个七星大法，你常讲，我讲生病的病，你第一个想到什么？一定想到生理病，这是人之常情。可是别忘了还有心理病，对啊，像打转，转想给丢一个转给你，你只是想到打转，你有没有想到还有转移嘛？还有地震哥这里转愁门户侠，更愁啊，因为原来不愁，现在愁了，是不是转变了？对啊，比以前更愁，以前还不会觉得，以前解了人斗的话，大家照顺序出门还不会觉得门太开得太小，可现在紧急状况大家挤得抢了要夺门而出，当然觉得更觉得门真的太小了嘛，这是跟以前的心态完全转变了，所以才因为有转变才会更愁嘛。你看人家这都文学语言哦，一定要写更你才看得懂，写转就看不懂。那一样正弦那里写转，你看这个《礼记注疏》啊，对不对？卷断寻，卷是转也，这正弦的注嘛，对不对？哦，
全专业，一看到转就以为是，就像我刚刚死股不放、啊，一看到股就股债，要好像很远古的，昨天的、前天的、刚刚的都不能叫股。严格来讲，科学一点来讲，根本刚刚就是股，就是旧了嘛。现在只有现在是新的，还有未来嘛。可是未来都还没成型啊，还没完。只有现在，只要晚早于现在，都已经是旧，都是过去式啦。啊，所以这个、哦、要读着我们看，我们因为这个讲那么多，是借这个了解自己读文章或者国文语文能力或国文能力的壁障障碍在哪里。我们的壁障或者盲点在哪嘛？嗯，啊，他这也是解释那个的啊，那个《礼记》的。注释：君与师尊，其行以恍惚皆吾。正谓君与师同行，非也。啊。你看他都不反驳，我们刚不是在谈清朝的人怎么反驳汉朝的人，那这个学者可能也是清朝的。姚继恒嘛，清朝，你看，对不对？哎，他这里不能检索。《礼记通论基本》，哦，那只有维基版，奇怪，古书都没有。那他也可能是五经，姚继恒。哦，他两个恒都有，哦，那他有《诗经通论》，没有《礼记通论》。那这两个恒还分吗？还真的有分的，《礼记通论》竟然在这有维基版。姚继恒到底是要用哪个恒？然后非也，大夫既有中是重武，此又大夫是徐行之法，正义为大夫是与师同行，亦非也，更非了，更加的。徐区皆用是总结上位，总结上文、啊、是说君与师及大夫是徐区之法，皆各用此，皆无计无重无也。啊，区及徐行区级、啊、就是慢慢的走，就是行徐嘛。啊，区却急，那到底是慢还是快？可见这里头有矛盾。啊，区急。趋吉徐行吉行，你看他为什么趋讲两次啊？趋吉行徐趋吉趋吉徐行吉行、嗯，这应该是有问题的。为什么趋要讲两次，还讲不一样？陈可大说主张说或徐或趋，就有时候慢，有时候快。带到这个地震歌就是想快快不了嘛，对不对？然后他说陈大可说或许会学是非也啊、嗯。这我觉得断句可能有问题，对，假如文字没错的话，来。趋吉行徐。应该是吉趋是这样。趋吉行，徐趋，吉趋，对呀、啊，应该是这样嘛。趋就是行啦，徐趋吉趋，
就是徐行即徐。真的断句断错，对不对？一定是这样吗？他是说这里的趋不是快走，趋就是讲，趋就是行，徐趋就徐行啊。这里的趋就是行，徐趋即那么，徐趋和即趋就是徐行和即行嘛，所以趋就是行，没错啊。我这个断句才对嘛，我的标准有没有看到？所以你看，刚刚还觉得读不通嘛，怎么一个区讲两遍，对不对？所以你看多好的石敬秀，听到没有？多好的国文程度，你自己看，嗯，是超多啦。啊，不是我多强嘛，你只要冷静去判断，九阳神功又把你刚刚只想到错别字，那就智慧能力咯，对不对？校对嘛，字有问题啊，脑袋一转，不要死脑筋，不要死在一点上。那这当然就像老警察比较有经验，办案比较有经验，我就是嘛。办案以前就是跌过跟斗嘛，想说啊，也有可能是字脚没错，就是断句断错，所以才会读不通嘛。他照他这样标点，啊，所以陈大可说，或许徐趋是或徐或趋是非也。姚继恒还说这个说法是错的，所以姚继恒是主张说徐趋就徐行。对不对？不，徐趋就是徐行嘛，对不对？那即趋就是即行嘛，是这样才对嘛。哦，他这里有这个意见反馈啊，哦，我们留言反馈，我们正好给你。你看，这是第一部分。那这个是维基耶，还不是？不是文字版，这是我们看的。所以他也没有影印本。好，正好留言反馈。趋即行，徐趋即趋，即徐行即行，对不对？这样才对嘛。
太厉害了啊！你看，一个曾经害怕甚至讨厌国文阅读测验的人，现在变怎么样？同样的道理，人可以限量吗？不行，只是你不知道自己的本事在哪而已，对不对？留言反馈给我们吧。啊，这里，我们继续附上房子，不知道它可不可以编辑？啊，不能编辑。对呀、啊，是不是趋？他是说，趋就是行嘛，徐趋即趋吉，徐行即行，那这样都完全通了。哎，大家见证哈、哦。那这个，我想这个一定也错。哎，大家天下文章一大抄，一定是这样嘛。来，还有一个办法找这个《礼记通论》几本，在这个网域里头找。你看，哦，所以它是《经学通论》里的吗？《经学通论》是谁的？体系论都没有，上化体系论。site 就是这个网域了。王子内，那有了，你看，一定也是错了嘛？你看，这要怎么改呢？是不是？天下文这不知道，其实这不知道是谁。谁开始断句的？这专家学者也会错嘛？啊，这我们就不用伸手真按了啊，那会记录下我们修改，对，对不对？趋吉行，徐趋，吉趋，吉徐行，吉行。这样以后就对啦，那看得懂嘛？趋吉行，徐趋吉趋吉吉徐吉行啊，成大可畏。或徐或趋非也，不是。有时候慢慢走，有时候快快走，不是这样的啊。所以徐趋就是他的意思，徐趋就是徐行，不像陈可大说的，有时候慢，有时候快，要徐趋。所以你看，课本就是不用功嘛。你看他怎么写的，照抄。我那时候
不是汉语大字典，它是照抄汉语还是汉语大字典不用功，徐步徐行，好像又徐又慢，又徐又快，一下徐步，一下又趋行，到底是快还是慢？徐步趋行。可是后来我们有订正，其实这也可以啦，徐步又趋行可以，就像它这样或徐或徐急嘛，有时候快，有时候慢。可是再回来，他如果说徐趋吉徐行就慢慢走，那带回地震哥这里也不对，就慢慢走啊，不是慢慢走。在这个庙堂之上，我想不也不是大摇大摆慢慢走，这里也讲说你慢，可是不是真的像你随意那么悠哉悠哉的慢，还是要有点谨慎啊，有点兵营惶恐这个词自己查字典啊。啊，兵营惶恐这个样子，兵营小心翼翼的啊，生怕好像掉人家的，我们说脱队嘛，生怕脱队掉到队伍之后啊，脱队，那连脱队这个词都没有，都不知道这些，那时候这个词语怎么抓的？那有些那个。汉语大词典有的，他也没有啊，莫名其妙的一大成语一大堆，几乎辈子用不到几次的。好像还清了。那诚可大威，非也。卷顿行，变形，直归喻。此又立举行之之法啊，走的走之法。那正于此下口各，这是什么？于此下口各分徐趋吉趋非也。所以他的正于此，这里应该就是错字了啊，或者打错字。他也是，哎，你看，我们才刚讲清朝的儒者订正正朝的这汉朝的政权，对不对？对啊，马上就示范给你看，卷顿行，据文意，字谓旋转之行，对不对？这什么叫旋转之行？曲框卷顿，啊，曲框就是曲这种情况，就是曲卷顿作为它的那个比喻了。啊、哦，这个框是比喻的意思啊、哦，这个词汇能力了。有一个词汇叫比框，比喻的比较的比，啊、哦，比框这个词汇。你看它这个是正于此下口，应该是都照抄的啊、哦，这应该有问题你看我们这个编辑历史就会。我们就留名了嘛，去掉标点错误。所以以后那个旅游这里可以写在那里，它这里会列出来。它这个词啊。它两点不写，三点是简化，是少能少写一画就行。那与类似的事例进行比照，取的这种比照，取的那路农诗好像是路叫什么忘记，清朝初的一个学者以圈字属上句，书凿，凿就是穿凿附会了，你看这个就句逗的问题嘛，觉得圈要属上面那一句，属归属于上面那一句去涂啊。君入门，介甫有没有？就是这里急趋则欲发而守则无疑圈啊，屯行不习足，它读成这样，屯移到前面去读。那很穿凿附会，
弄农事，看一下那个叫什么，鹿啊，鹿茸旗，是不是？鹿茸旗啊。你看，农旗跟农书嘛，跟稼书，稼书农稼庄稼，所以农书应该是指它，鹿茸旗。可里头它四号没有那个农书，他可能记错了，农诗。入殿了，对不起，入殿是，那不是六王旗，北宋的入殿是农诗，入殿好像蛮有名，陆游的祖父，那宋朝的哦，端行是直行，变形就未详，不知为不知嘛。孔氏以变，孔跟应该是孔安、孔颖达正义啊，以变为其未知是否。所以这个不错，姚继恒对不对？不知为不知啊，郝仲舆以为变盘通啊，变和盘两个字是通用的啊，就是消散的嘛，就表示非常的逍遥，而且没有比较没有什么拘束哦，散漫嘛，精神散漫。我们说散步或者少息这个说法是没有根据的。郝仲舆可能是谁？郝仲舆，郝静这是明朝的他的说法是没有根据。怒农诗，入殿，又以端行为旋转，变形为卷，绝变，皮变，臀形为冕。有特别的是，因为他是把圈读成上面了，所以臀形为冕。由穿凿附会，尤其是穿凿附会所以啊，你看古人也未必读懂嘛，对不对？大家未必对。这我觉得中文真的很棒，就像像自然科学，会不断的被后人订正或超越那后者不必输给前者嘛，真的很像自然科学，不像哦，有些学问一定了，后面的就没办法超越。因为古时候他们错别字太多了，这种错别字你不懂的话。我们说过嘛，是其实就是错别字，好听叫通假字嘛，假借字。你不懂的话就会会错音。那你看这些人来纠正，不是也是断句的问题啊，或字形结构啊，或者假借字它读成了真实意，对不对？那转你看姚继和姚先生还是把它才能在那打转嘛，旋转，对吧？对啊。我这里可以给他讲说，哦，这不一定是旋转嘛，对不对？居文义自谓旋转之形，取况旋。如果我这里加个伸手这么按，这个转其移为移动脚步嘛，若属旋转，如何行步？
对不对？你要怎么走路啊？啊、嗯。如果在那旋转的话，卷盾型，哦。看看玉卵吗？有吗？那旋转要怎么走路啊？怎么旋转？难怪我们前面不是看到有人说啊，到意大利玩，看人家跳舞叫卷盾型，做卷盾之型。啊 啊，脸书的直播 down 了，我这个一起互动，我们暂停，我重播一下。阿弥陀佛，我们继续啊，脸书继续直播，刚刚它 down 掉。我们这一次就是说天入暗语，备注就好了啊。原来转一直转，也为移动脚步，非属旋转。啊，若属旋转，如何行步？啊，行转的话要如何行步？这样我们保存编辑，我们再去看查看历史。那这里就。你看现在新的，就是这样。慕容氏鱼显示这个已经好了，好，所以还是没有跑出我们的如来佛掌心嘛。卷盾形这个姚继恒清朝学者也是这样认为，这样读的。然后接下来，说文解字注：履约行不举足，一轮车轮一走。欲走曰卷盾行不举足，自如流。那车轮，那这个车轮的话，那可能就真的是啊转。可是车轮一种，这太怪。又来了科学语言自然物，化作人文的肢体动作。啊，来比喻，好像自然物的赢变成英法族的赢一样，这以后再研究了啊。车轮，这一定是比喻嘛。然后如卷盾卷中的猪和狗一样，此欲归而不能者，所以这个豚是念卷豚啊，这个豚是猪。夜则避之空房，阵阵相似，如卷豚犬。读通鉴的，好像前面读过"沙王迷如卷中的豚"嘛，读通鉴的读过了，我们就不管了。在那个《星汉集》上一集，我们脸书上一集的39集的那个直播就有，39集，因为刚好 down 掉嘛。这个。而是东南为士夫不知痛，力血不知毫之卷中豚池中物流血了不知道哭了、嚎痛，大声哭叫嚎哭、嚎啕大哭那士夫好像吃这个皮肤，皮肤没有破到神经不没有破到肉不会痛，有时候擦破皮自己都不知道，没有可能是这样。那如卷豚之臼，碰那个前提过了然后。卷盾行不举足，下一页，
总共5页，那还好啊，只要十几页那不行，一直一个一个看。啊，不会吧，今天又不给力了。哇，真的不给力啊，奇怪啊，至少有了出来了，是第三页吗？礼记正义这个是孔颖达了啊，这没什么了。礼记台湾纪事好像前过，这要看一下。纪事起居弊，则持铜针冉冉为凌波步，为简政行这个嗓子，他这个可能还是用那个打转啊。凌波步，什么叫凌波步？好像他凌驾在波涛上面，水波上，就是好像一苇渡江，踏水而行这样。哦，那可能这样蜻蜓点水，就点点点，顿顿顿嘛。啊、哦，我们前面也提过卷卷这个字，就有顿足的意思的，不对，好像是顿，在那跺脚嘛，跺地。且行且急，边走边敲击这个铜针嘛，这乐器像拔一样，空空空，循环不绝声。啊、哦，这不用看了、啊，但是就这样，为凌波步，为简顿行，这没有表示它，总之不是走一直线就对了，一定有搞花样，有耍花样的，那这带回二座比较不贴切，就不来引用，这个是很贴切的这一个，扶走卷顿，那再来，五代十国风云录第六章从黑暗。如卷屯之旧烹，那个讲过了啊。形象难逃卷屯利迹，待离鸢枕死色鸡肝，所以这一定都是当动物嘛。你看每一个鸡啊、鸢啊、象啊，对吧？鹦鹉空应，对不对？所以你看利尽，好像日本话利入禁止，待离鸢枕。啊，卷中屯立刻被囚禁起来，是卷屯，这应该是卷屯。啊，按一早记徐七之节云，卷顿行有一次不同的，这也是礼记的乡党土考，这个我们读过嘛。啊，子欲徐七，今当亦然，若将唐啊。你看，随地而行就是不离地面嘛，哦，贴着地面去走，哦，这应该是念皮雅吧，还是碧雅？可能是破音字。你看，哇，可以念那么多，啊，皮雅，啊，皮是什么意思？哎，刚刚的露思农，对不对？哦，原来是他啊。什么诗呢？农诗，对不起，所用逢源很可怕哦。冥冥之中，像鬼打墙也是。皮呀，皮是矮墙、低墙，灌溉用水时增加。所以皮是增加的，原来尔雅或什么没有的，它增加，所以叫皮呀，可能是这样。原来尔雅辅助尔雅嘛，是增加。那皮也有帮助的意思啊，也有。像屁是什么？B 可能就背一下，背也是背一下。皮有帮助，像有一个叫皮匠，就帮助镇将军的这时候皮啊，字形结构换嘛，变成衣布衣服的衣，副的偏的。其实就帮助正的，像副总统是帮助总统，对，那当然比总统小嘛，增加帮助，对不对？帮助他，所以比总统小，当然就是小的这 PR 一定也是这样啊，他其实应该用这个东西啦，他竟然用土布，说难听也是用错别字他应该用衣布嘛，他既然想要补助尔雅或。
增加额牙的内容，扩充额牙的内容，应该用一部分比较对。好，这里来看一下吧，他就被姚继恒批是穿凿附会嘛，批呀。我这里看是看这个啊，它的 Chrome Google 的 Chrome 浏览器，它出现会这里会标颜色，表示别的地方没有卷土、卷筒或卷盾。那我们看我们这个域海已经 OK 了啊，所以我们不用。皮呀。找一本《影印本事库全书》，真修皮牙广药，益牙虫、益牙糖虫素，这样这三本看一下。哎呀，这个不错，哈佛燕京的，北京大学，这个应该还不错。关掉，再看一下。是北大的洋行同书，这是哈佛燕京，我没有哈佛燕京哦。北大，你看北大也不落人后了。哦，哇，好厉害！那辨识率还蛮高的。哦，来，正好，我读一读吧。这里，从这里开始，这臀是一体字了，哦，没有，哦，要放大就没事了，这两个弄错了，他要把一个字割成两个字去判断，对不对？这是欧西亚在切字的时候切错，臀区里约。屯曰，对，说文云，屯曰，这个可能钝或损吧，哎，你看这个，它既然你看卷钝有没有，字形结构换声符嘛。走不了了，真的左右逢源。对啊，唉，真恨自己怎么那么厉害。然后奇怪，你们这些教授、学者、专家在干嘛？为什么我都没听过一个专家学者跟我讲的一些？你教学生这样不是很懂吗？去。这个嘛，阳曰柔毛，臀曰钝，对不对？哎，受不了了。这念哦，肥土啊，你看，钝跟土得特一组嘛，那它只是没有那个 n 的那个韵跑掉了，对不对？那你查这个汉语多功能字，看一下它说文有没有收这个字。它的读音声符是什么？还是说文顿声啊？对不对？顿，它这时候确认图的音了、啊，可见它那个 n 的韵掉了。然后的特是一组嘛，的特，所以它只是送气不送气嘛。特是有送气的，的没有。
就发这个音的时候，那个气不会跑出来啊。肥徒，现在生出肥大壮硕，所以其实他用徒来翻啊，豚其实就是声训嘛。哎呀，受不了，真的受不了。那读这个又找到佐证，你看我们要去证明一个我们的什么？你找盾就知道了。你看，对啊，为盾的自信，假如换生活为盾，对不对？故正，玄云盾，屯子有所寻，对啊。这里我们就加一个注解，《礼记》。我们严谨一点，《说文》说：“牛羊曰肥，豕曰顿，豚曰顿，对不对？更是啦。”这个啊，哎，又一个佐证，这个得道多助嘛，左右逢源。啊，声训你们自己去查一下一个专有名词了啊，用声音做训诂注释的，啊，取它同音或是声音相近的字去解释想要被解释的字，我叫声训。他不用别的，他用那个土匪，对不对？啊。那个教育部过一次电是用变肥土了，所以这只是颠倒嘛，土匪肥土是一样的，啊，你们肥土。无声全肥土。太可怕了，到处是这样。你看，卷转眼，顿之间若有所寻，我们就错了，对不对？啊，就像齐如流也一样，啊，这都是有问题。他再来这个转，他可能用反来解释转，有没有？不举足一种，则反之。所以正弦的转不是旋转，是反转。那反也可以读成翻转嘛，脚步就翻面或者怎样，可是还是很怪我们。读成移动不是更适合吗？可是移动比较不适合，就是你走路一定脚都会移动，那怎么样移动好像没有讲出来，对不对？是差在这里啊。哦，这两个他的解释，我的解释并在一起就比较好理解。不光用转的也不懂，光用移的好像不懂，合在一起移，而且有点转，这样就懂了。不光旋转怎么走路？走过看不跳舞，难怪人家变成在跳舞那样了，对不对？那在跳太庙里头像踢档这样还是？七爷八爷这样走路，刚跌了，怪怪的嘛。你真得道多助啊，真是可怕。读那里得这里，对不对？所以这个可以加引号，因为原文是这样。说文曰：牛羊曰肥。哦，是，这个我们刚刚也看过了。图屯，
约土匪，说文只有一个啊。牛羊灰尾，死曰。子曰：“这个，所以他是断在这。屯曰：这屯曰土匪，这个是《礼记》的话。”再点一下，这个也是孙守正才在校正的，谁有那个闲工夫？哎，我为什么这？你看，这我还两年前呢，我为什么老干这个事呢？以后上帝审判的时候，你看我们是不是坦荡荡？哎，很多，你看两年前做的事我都忘了，到时候档案一调开，哎呀，我做过那么多好事啊！你说以为羞还以为荣，觉得羞才荣耀。很简单嘛，随便跟人家斤斤计较或者那个干什么呢？人寿四元。青身黑甲，有是有冉冉黑。起手一黑，有染染黑，起手一黑。信号李染又爱其哦，信号李染喜欢梳他梳理这个理发族的理啊哦，梳他的染，又爱其类，生香。俱死相复杀，亦可以自反。又爱其类，生相续，死相复。杀，亦可以自百。故州官，素车，犬。这个字还没有哎，哎呦，犬名言君臣之道，知道上位当警备，这应该是一体字，找车路犬名。车燃鸣，啊，这样够了，哦，不用完。
啊，这个陆电是说《礼记》这句话，盖兼之。毕竟有说性急浑女，正言屯鱼者，同为物而遁意。你看，跟遁有关吗？鱼为物。而潜逃，性所难及。故也。欲早曰：卷豚行，不举足。积如书，端行遗留，如始变形，散散其聚，直归欲，举前翼走，速速如。先如以为，这都是原文，我们读过了，所以可以它，好。先如以为，变吉也，端直也，卷转也，豚之言，若有所。寻，皆非是，都不对，这种说法都不对。他认为，盖畜养之贤曰圈，食子曰豚，猪的孩子叫豚，养这些牲畜的地方的篮子，贤就是把它遮起来，不让它跑掉。的这个围篱叫做圈，就猪圈的圈啊，然后猪的孩子叫做豚，然后端这个字呢，它的读音就好像端变之端，然后变这个读音呢，就读起来就好像变免之变。然后，卷豚临行不举足，其如流。那卷田它也是卷豚或卷遁，是临行不举足，快要临行，快要，所以可以翻成快要，快要临是将要欢迎光临，来到我这里，来到就是快到了，快到了要做这个行的动作的时候是不举足啊。他这里没有讲他积资如流还是积如书，那直归欲，直归欲是举前翼走，速速如也，则离以其物，即形容。端行遗留，他是说，那么这个《礼记》是以那些东西来记他的行走的容貌样子，这个容就好像我们前面学那个貌或状，OK，
好的样子或染的什么样子，端行。一流如始，变形，善善起序，则理以其服，则理以其服即形容，互相狭也。古者祭祀，必先择生细而养之于老。君衮冕，那衮是这个一体字。而临之，则行不举足。其如柳，所以自敬，且称其芙蓉也。记忆曰，对不对？这还是没有讲清楚啊。古者祭祀必先选择牲畜，把它抓起来绑起来，对不对？绳索绊而养之于牢，在牢笼里头把它养。那君。穿好了祭祀的这个礼服，而去衮冕这个帽子嘛，这个礼服啊，而临之到现场，现场是之代名词代的嘛啊，临到临就到，刚刚讲过啊，光临就你的来到啊，你那个光就指对方嘛，所以您的来到，来到就是临嘛啊，则行不取足，自如流，所以自敬啊，那么走不。走路的时候不抬起脚来，然后齐如流也没讲齐如流是什么意思，然后用这个来表达敬意，所以这个所以的意思是用这样的表现，行不举足齐如流来表达就字嘛，表达传播传达出来字，我们说字意把我的意思表现出来啊，达到你对方啊，传达出我的敬意，且称其。芙蓉了，服装仪容的样子仪态，这称是对称然后能够我们说门当户对那个当汉对能够对称，能够相称，跟他的服装仪容相称。其这里跟猪什么关系？他只说猪抓起来养啊，应该说他早啊，讲那么多还没完。祭忆曰：天子为己，千亩，是又啊，一体字啊，己就是耕地啊，一千亩地让天子去耕种，有哎，有这个一体字。敏而诸侯，公秉亲自拿着秉就秉持嘛秉持拿着耒一个耕种的器具，诸侯为己百亩，并百亩地，敏而。诸侯有一百亩地然后让他耕种。说为己就是己是耕种这其实最近我才查过，因为帮黄佩蓉老师做这个字源，你可以看一下。你自己看中汉语多功能字库有没有也会讲解己是什么。那其实这个词也它的字根其实就里头这个东西，去掉足部字形结构，因为是九行神功第三道有没有。原来你看就是你看拿手拿的这个耒在耕种这里不会加个部首主部而已，
哎，是指望神功啊，随便你们不听话，我继续抢吧啊！最后危机白目，你看我们都随便拿一个资料来就读了，哈，还怕你考期啊？阅读测验啊，啊，敏而轻红，然后他冠带冕就冠冕堂皇的冕嘛，但这墙不是帽子嘛，冠冕啊。那朱红就朱色的红色的衣服吧，还是什么啊？来查一下，这智慧能力了，我们查这个也可以。官卷也啊，原来是官卷，跟帽子有关啊，官卷啊。古代系在帽。冠冕下的帽带啊，帽带是红色的啊。然后朱侯是青色，青色到底是绿色、蓝色、黑色？唔知啦，一般应该是黑色了啊，官服啊。然后弓柄垒，以示天地山川社稷。先古以为礼乐。其盛，于是乎取之，敬之。于是乎取之，敬之至也。古者天子诸侯，必有仰寿之官，即岁时斋戒。所以它也是一体字。斋戒沐浴而供朝之西可祭神啊，这个是什么字？也可能是念酸，对不对？右边念全的时候可能念酸。消防栓，吸犬，纯色的牛，完整的身体啊，牺牲，完整没有被剁开的，吸犬，念全字，完全没有变音，对，左边读边读右边没有变，吸犬即牲，必于是取之，敬之至也。所以你看，从这里"敬之至也"这一句，可以知道我这里"敬之至也"应该也是读对。于是取之，它是"于是乎取之"，这里是"于是取之"，少个"乎"而已嘛。这都叫相对位置相关之字，有相关之意的，帮助你读的。敬之至也，君朝牛，纳而食之，择其毛而补之。及，然后养之，君皮变，庶几，朔月月半，君循身，君皮变庶几，朔月月半。君循生，所以自立，孝之至也。前面敬之至，这里我们就读孝之至，这也是相对位置啊。我是这样读的，你看，对，所以是孝，这敬之至，这孝之至，所以自立。所以读的比较不懂，不深究了啊，先这样。又曰：君皮变，庶几。这个几。补三公，知夫人，是父之己，是己者，食入蚕子，蚕室。对不起，食入蚕鱼，蚕室不是。
食入禅，让那个禅进入这个禅养禅的地方，然后是复足禅现简于夫人。夫人复一吧，复为啊，一不，夫人复一而袖之，以为符文章，以示先王先公。进一些字也，所以你看它都是这样，什么之字也，有没有？你抓住这个，大概至少可以分段落哦，一小段。由是观之，君免而亲耕及田，亲耕及田，则免而患身，不为过矣。哦，皮变素肌，补三公之夫人，我终于完了。周瑜也蛮有名的东西的，以前读过。弑父。知己者，我们刚刚那个弑父有没有错别字？没错。始入禅于禅室。夫人复女而受简，则君疲变，补生，免而劝。那解释卷，免而倦之，所以这个还是猪圈的对吗？它是卷，读这个卷。又不为过矣。庄子曰：“注中人选端。”哦，这是轻科本吗？怎么会是 B 这个词？林老。侧说，好像是字。先定这个字哈，对不对？也不知道是不是“林牢”。林牢策说字曰：“吾将三月，50日戒。”戒三日。斋服，礼助中人，玄端，林老，策，则字。则天子疲变，
交牛，纳而视之，补之疾，然后养之，故其犁也。本来就是他的，或言牛，或言之。其实也，择之以变，则患之以免。你又一言，择之以变，则患之以免。你又一然也。我不知道怎么断，理又宜然也，应该是这样。理数上、理上又应该是这样啊，是是省略这样，宜然也。宜就是这个宜的一体字啊，少了一点而已。那么啊，那么就啊，行不具足。那么行，然则行不止足，其如流，免行之容也。戴着帽子来，在走路的容貌，以流如矢，弯行之容也。散散其聚。变形之容也，周瑜毁参，余生白虎黑文，西方之首也，王者有志。讲完了，不知道他在哪里在讲什么。最后结论说：哦，然则行不具足。你看他断句，所以他你看他行不具足哦，对不对？他读成行不具足呢？那《礼记》原来是《礼记》原来是。卷顿行不举足、哦、他断将行不举足、然则行不举足，积若积之如流，或积如书，免行之容也。戴着帽子走的样子，容貌，容就是貌嘛。前面这些推论，它是根据什么记忆这里来的？他根据这个记忆来的，记忆曰怎么样啊？说字曰，说字，说字也是一个篇名啊。说字选自庄周，作者不详。选自庄周，奇怪。就这个说字也是一个篇名啊。说字曰，对不对？吾将三月，哎呀，临劳说字，庄子大圣，对不对？诸中人临劳说字曰，诸中人玄端临劳策说字曰，诸中人玄端以临，他少个以字，
乙离的嘛，它这个是有乙的，这个没有离。老侠说字，它还多了一个侠，这里没有了。老侠，雨林老侠说字曰，他是侠，这里是写策。汝昔何时说字曰，吾将三日换汝。字曰：汝昔何时？吾将三日。府里住中人弦断绫，听着琵琶照牛那是是，就给别人去断句了。哎呀！免刑之的，没有直接解释，那个卷盾临刑，这个屯，我们把它贴过去，好好的去看。用臀来看，也就这样而已啊。卷臀菱形，只有这里菱形几多。臀之言若有所寻，臀没什么。那圈呢？卷呢？欲盖素养之显曰卷，对不对？认为这些讲法有错，卷是转也不对，卷臀不举，行不举足，勉而卷之，又不为过也。皮弁补生，勉而卷之。所以他是把这个"圈"读成"猪圈"的"圈"，臀还是猪嘛？是不是？他也认为人家是不是他对，我们也认为人家不是我们对，那谁对？对错问题回到二说，一切谁有意，谁的意是正义的意是对的，他就是对的了。突然热起来了，哎呀！好，讲皮雅就 OK 了，没什么参考价值，大概是这样，先按着就好。也帮人家整顿了一下，好，继续。那这个我们刚刚看过，运补哎，记。这是"记"的意思，是《礼记》哦。单独出现一个"记"在那指书名、著作的话，都指《礼记》。《礼记》说："卷顿行不举足，正坐云，臀之言若有所寻。"诗也说文。那我们看一下韵部。以游习民，思习皆兵，事无过险，是所有何必扬臀下险？你看，这个盾是千也，臀十也，盾是千也。这个只是运部啦，电啊，臀啊，那个是。记到臀，它会下。下真切。
羊臀。苏内汉，以游袭名，世袭皆兵士，无过先制，使所有合璧，羊臀先。天下真切，应该是前面是引这个《礼记》的经文，后面引人家，这是什么？理由，习名，世袭，理由习名应该是一篇文章，理由写了一篇跟习有关的名，汉理由，不对，习名。世袭皆兵士，无过先。知是所有何必羊臀？世袭皆兵士，无过先。知是所有何必羊臀？啊，弦是弦，这个注音是下针切了，啊。世袭皆兵士，无过先。知是所有何必？羊臀，可见这个弦跟臀要押韵嘛。对，弦它注音的弦是下针切，下针切是弦的拼音啊，以前的反切音上面读下弦，你看现在弦跟下还是西的声母一样，那针我们现在是安西安，它是说这里要转成 n，我们也讲过声音变化关系里头一定有 n 跟 an 相转的。比如最简单的，我们园林的圆圈的圆，对不对？变成陨石的陨，对不对？这是不是就是 an 跟 n 相转的例证？好，这也好了。以理事物，按此注，你看它是这个卷字形结构，你都知道了，没有外面框，其余找所谓。你看，可见一定都假借字嘛，所以可圈可不圈。按此注，卷断而行，其欲找所云。这也可以引用，引用什么？证明这一定是假借字嘛。所以既然可以变那个卷。对不对？所以不要卡在一定是猪圈里的猪。既然那个卷顿又可以做卷顿，很摆明的一定是。以理其事，这个是什么？以理事物。自虚卷动而行也，可见卷动一定是当时的一个习惯用词，所以不同的经典都出现了。没有啊，怎么会只有这两个？因为其实。迷你事物。没有，四库全书本，上存，按此注卷臀而行，其欲找所谓，所以卷顿行。可是我们用这个查，它竟然只有这两个。
我们这里要补的是卷顿。按此柱卷顿。而行及欲早左邻卷顿行是屯竹也举竹的字区卷动。你看，它还是这个卷顿哦。你看，它竟然是这个顿，哎呦喂！举足的志趣，卷动而行也。按释文云：“屯那本反，从释文。”受不了了！累积事物，这个竟然只有这个本子，一粒事物。所以他这个又做卷顿，你看他这样凑凑凑，我们再用这个卷顿去找，你看他这有 ET 字哦，勾了也是没有用，哇，果然，我就说怎么会找不到乙里呢？而此柱嘛，乙里，你看，乙里嘛，那就不用啦。那其他那个乙里都是那个啦。所以你看，我们推论这个准是对的吧？是这个盾的假借吧？别的地方做这个太明显了嘛！太不可思议了！对，那十三间住宿，还那么多，两个地方。卷八都是在卷八这里，页第几页？
以礼助，以礼是谁助呢？可能也是政权助。住宿就可以了，对，还是政权，政权好像三里都是他住的，嗯，则自须卷顿而行也，啊，想以礼正如右儒，对不对？这就跟人家讲，我这里就不录了，你们自己查资料，《规律十三经》很容易查到的。唉，你看我们还字形结构换部首推半天，现在才啊，好，卖个供啊，你们，你们自己看嘛啊。前面岂不是这个还是《礼记》的？嗯。或许或许者非是，卷顿兮其兮其，日讲礼记解义，啊，卷顿兮其其其也，啊，然后陈著谓或许或许者非是，啊，礼记兮矣，本占众筹以报恩，有条件受益得欢迎积极上。我也不知道怎么参与啊，那台湾的也不好赞助，想参与也不知道是，他都只提供大陆的付款，啊，至少你要开放信用卡，我们没有大陆的银行卡，也没办法那个用他那一些。什么微信啊，或什么的，支付宝，支付宝不知道可不可以弄，可以的话就赞助一些吧。此民行步，急徐之宜啊，是急还是慢？快慢的礼仪，君为天子，诸侯无急也。那这个是日讲礼记解义，嗯，这个一样啊。我们如果有那个的话，他这个也不能帮他修改。其实他这个应该可以像维基一样，哎，可以耶，我按你看打不开啊。有时候是这个问题，你复制之后再贴上网址。没有啊，我好。叫错。没有啊。支付宝，我再试试看好了。那如果可以用信用卡，当然就还要大陆的卡拿。天，我们台湾没去大陆或者没去大陆办，怎么会有那个东西？读者评论，纠正错误。哦，那这个有书中全文接着。哎，那我刚刚那个改到这里就好了。读者评论，书友发表的评论。哎。哦，刚刚这个不就写在这就好了，留言反馈，贴一次吧。哇，这么快就有人贴了。
我不知道它有这个机制纠正错误。评论的会怎么样？一楼昵称，这是第一部分，一嘛，卷腾。下一次有人需要看的时候，这里就评论。可是它最下面会有，没有。评论还有这个遵守真正政府，对吗？就是这个。对吗？是错的，也不错了。那这个标点不能说给人家比读者评论啊，所以我们还是去这个。那刚刚我们是看到哪一本？讲《礼记解义》，这应该《四库全书》里头有。可以啊，他接受繁简字，这应该用《四库全书》本就可以了啊。那用的当然吃澡堂更好。哎呦，还有这个，那就更好了。施行呢？据施行皆悟，太好了，就是这一段。夫妻日中午徐七街用事，即去则愈发而手足。你看他也是用移嘛，移来表刚刚我们说那个转的呗，卷顿行不居足积如有西上依然端行依留如是。取前一种，叔叔如也。此名行不及徐之矣也。君为天子，诸侯。是足迹也，
松邮件发起。移由变也，不要变动位置，对不对？你转移就是转变嘛。卷转也，屯之言训，这意思就是屯的读法要读成寻啊，或者我们说顿嘛，之前就换部首。那讲好里面徐是不通那个图，对啊，哦、你看那个汉语多功能字库啊、哦，甲骨文里这是读为赏声，就他念寻寻，对，赏声，或者屯屯啊、哦，读为赏声，言回旋。你看他还是用旋转来读那个转嘛，回旋而行，回旋怎么行？之读曰之，上下企业，端子便是企业，姗姗是升起之貌。种足后根，簌簌簇霞，之貌，繁行步。往则饥而老，只要是走路的步伐，广则饥而老，太广的话就走太快的话会则饥而老，走太快就会而后会，就会就是翻那个儿子，会太累。如果每一步伐拉太宽的话，就是广。狭则缓而易，就太慢了，像在散步一样啊！我叫你不能太慢。尊者易，而卑者劳。这易，你看有时候有一点，有时候没一点。而卑者劳。故君与施行，则道半饥而皆无。大夫则饥相及而饥无，士则饥兼容饥而众无。凡徐趋之法，皆用事；若急趋，
则巨头欲发起而手足无疑无异其长度，手足不要改变它正常的那个程度，正常的样子，正常的范围，正常的规矩，正常的那个，然后回旋，如回旋行，则足循地而，它这有点像翻译了，而不举，上下为地，如水之流，所以它直接是用什么回旋形助卷顿，对不对？卷顿形，那顿怎么办？它只有一个卷是转，它就直接回旋了。那顿呢？顿是什么？对不对？你看那个回，还给你改成那个回。如回旋行，则足循地而不举，上下为地，如水之流。这个直接卷顿行，它就翻成这样了。这个行于席上，亦然。执行，这个直接把端行换成执行，它这真的像翻译了。这书名叫什么？日讲《礼记》解义，每天讲《礼记》解它的意思。执行则宜如乌流之垂，宜如乌流之垂。宜流一定也是假借字，解的就很怪。进步如矢之直，执行则欲速而巨头横起，执行则欲速而斜着头横起，故其貌善善也，炎炎或善善，炎炎也啊，不是念炎炎。其貌脚步的动作吧，怎么是整个人的样子，还是整个人知道吗？脚步的动作好像善善，火光在那一闪一闪这样，你看你脚都这样，噔噔噔，那么脚尖是踮起，脚尖踮起的时候真奇怪，意思就是用脚跟走嘛。执归欲之重器，则举足之前而益其后。行不离地，如有所循，如有所循贴着地面行，故其貌速速也。那这跟准顿行不是类似？看一下下一页，就按他的驳斥徐趋，所以他这也是主张徐趋就是慢慢走，就徐行。徐趋对，你看又是搞相对位置，有相关之意，上下文重要嘛，所以他对下文，上下文重要嘛，下就上下文的下。对下集去而言，徐七是对下面的集去而言，沉住
可能就陈可大啊，陈大，陈柱为获许或屈者非是，对，把后面这里忘记给他空格啊。卷顿行，及徐屈也。哦，他认为卷顿行就是徐屈的样子，徐屈就是卷顿行。端行变形，就是及屈。凡形容。变成 TT 了，不是桑桑了啊、哦！庙中唧唧，朝廷挤挤响响，使民道路与庙朝刑部之法也。凡行于道路。嗯，凡形容 TT 庙中集集，好，先这样。这一段倒是值得参考哦，言简意赅啦哦。可是他直接卷顿就是什么也不讲，就直接就是回旋了啊、哦，直接把卷顿读成回旋。啊，真的卷顿就是徐屈了。这样帮助别人自己也方便。啊，前面可以这样给他。嗯，讲得清楚了，啊，去施行街舞，嗯，这段是可以参考的，嗯，你把它录进来。刘宝南《论语》争议之后，哦，历代用卷藤。卷藤。这是对课本的注释的批评。嗯、这应该是下一层了。标题三，就是《礼记注》应该是标题四。
怎么给它标题删掉？啊，一起叔叔应该是这样来的。哦，神奇善牛他们，最后不要问过是非嘛，自己不懂就不要问过是非。这里就可以放这个刚刚的那一个，嗯，这一段还是值得参考。这是。日讲礼记解义，这明明就没有东西，怎么会变质成这样？啊，它可能有阴影啊，有没有？那个纸后面那一页透到前面来的，就是这样。玉藻，此篇祭天子诸侯，无冕，互佩之类，其行礼容解，以篇首二字名其文，二字名篇，其文略而少，宜。其文略，其文略语，少以虚理相似。范氏中曰：“欲找一篇，据细兼具。”君有君之威矣，臣有臣之威矣，以致饮食起居之先性。文若不类，然错综而观。故难故杂而不悦，规矩不会乱套就是不悦了，不会乱套，虽然感觉很冗杂，就好像杂志一样，没有人会否定杂志记载了一大堆乱七八糟的价而没有的价值，对不对？一样的道理，杂志就是杂而不悦了，虽然杂，他不会，我们说也可以说僭越乱搞胡来嘛，他还是杂中有序，乱中有序，天子欲藻，所以他并不是篇这一篇的首两个字，他不是取天子两个字，他是取其中两个字比较有意思，对不对？以篇首二字名篇，其实他是写篇首欲藻这两个字，天子欲藻时有二流。前后岁眼龙卷已记，此言天子妙计之妙也。
欲未眠，前后垂柳。这是。是不是卷33啊？还不敢这么早讲，可是他确实是预兆这一篇嘛，哦，所以卷34，卷34。哦，我们可能电源也差不多了，对，30%。我们34、78还是33呢？34。这里，哎，这没东西，怎么会有这个？这一样，这个一定是，有没有？它被那个纸张透了前一页或后一页的那个字透出来，他就以为有字就在那边是，镇住。证明之，这就是我们要的。日讲礼记解义卷34。14卷。就是这样，这我们那个是卷34。这里也给它加个书名号好了，就是看的时候，那系统自己会加书名号。
加了之后，这样看比较清楚。哦，虽然两个觉得叠床加褥，可是还是啊。你这是可以参考的啊，《子民刑部你看他这个直接是如回旋刑。卷断性继续期，就刚刚我讲了嘛，那移动挪动嘛，对不对？直接回旋。那是徐虚没错，属于慢的，所以他大地震你要逃卷遁嘛，逃不掉。可是我不知道林占梅先生有没有像我们那么讲究，当然不知道了，卷是转的，还是延巡不会上升，延回形而行，直接就是。这一个清朝皇帝他们认可的答案，我们还未必接受哈。可惜康熙这个可能是康熙朝张廷玉编的嘛。清朝张廷玉啊，张廷玉康熙名臣嘛，《陈廷记》啊，是康熙朝的名臣。康熙皇帝那时候也没有我们这个答案，对不对？他没那个福分听到我们那个答案。好，继续。吃老堂就不看了，有那个版本，吃老堂应该也不错啊，版本价值上。再来，再来就下一节课吧。哇，还有四个嘛，哇，我们把这一页看完哦。日讲《礼记解义》，《礼记西移》，欲早卷断行，不取左之右者，这没什么。《礼记西》《礼记传》也都是对《礼记》来讲研究的注释的书啊。而手书无以卷断行不取足，如农事入佃，因为他佃农嘛，所以他你看他字跟农夫有关，佃不是佃农的佃，对啊。读卷内并如字，卷属上句，豚属下句，正次曰皆无转，哎，这可以，以及转运可以读读看。哇，还那么多。那其实这不是历朝怎么用卷的，只有刚刚嘛。历朝怎么用卷顿的，只有这里，对不对？我们这里还分两个部分列举。哎，这怎么还没跑出来？那不是，哦，这个，
这样跑才跑出来是将离弃解意、啊，然后这是张庭玉的嘛？历朝怎么用了？好像刚后面有，对不对？历来怎么用？十二缓步，十二快，台湾记事，为凌波步，为卷笨行，这还不是很好的啊。这其实比较是回旋啊。倒是有且战且，那这个倒是没有犹如且行者，只是犹如那时候没有仔细看啊。这个不就我们刚看而已，这个比较是了，对不对？那这个前面那个我们就可以杀掉了，重复了嘛。忘记，因为中间隔太久，搞那个，历来使用卷单也都行，走艰难。然后余响，此处。余响后嘛，哦，那这个后就是历来使用卷顿一词，这个倒是真的，这个还不至于，这只是说他不时。走路不是一直线的，不是很顺的意思哦。可是他人就像在跳舞，总是曲折婉转这样。卷顿历来用法，你这里就可以，我做好了书签就可以插入书签，预想后数的顶冠，好，哇，那些，啊。好，这等一下再一起看吧。啊，我们先休息一下，差不多2个半钟头。啊，阿弥陀佛，少造业，多念佛。阿弥陀佛，正好我要来三供五斋了。阿弥陀佛。